在这种消暑的时候，梅子苏打最好喝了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白白。这支影片带大家去卧佛寺走走逛逛。我现在在的地方是 MRT 森南差的一号出口，后面是博物馆 Museum 西洋，这里西洋博物馆。然后现在要走去卧佛寺，那我们去走走吧。你可以坐船，它的那个船的码头叫做踏颠，踏颠。那如果要去码头的话，踏颠，踏颠是二十泰铢。其实到码头你也可以到各个地方去逛啊，就是有很多码头都是蛮好玩的。卧佛寺的泰文名字叫做 Wat Pho， 从这边到 Yawala 六十泰铢哦，还蛮划算的。从 MRT 走出来之后，往前直走，直走之后再左转就是卧佛寺了。今天太阳有一点大哦，所以我感觉就是没有特别闷啊，就是那种干热干热，所以你不会觉得很热这样，但是防晒还是要做好哦，大家。那个巷子啊，转过来这边左转，左转到这边之后再右转。其实这是我第二次来卧佛寺，在泰国六年第二次来。哎，其实这边大寺庙啊，一般就是第一次来泰国会来一次嘛，后面就是随缘的，不然一般就很少会来这样。早上八点开门，然后关门时间是晚上的六点。好，我们走进去吧。好的，大家，现在我在，会不会很黑啊？大家，我现在在卧佛寺里面啦。他们的特色，著名的特色就是这个宝塔。这个宝塔超漂亮的。这支影片除了带大家去看卧佛之外，还有一个地方是很有名的哦，就是这个拱门。这个中式的拱门泰文大家叫它巴杜亨，当地人相信这个拱门是很神圣的，据信这是一扇吉祥之门，可以去除晦气，也可以消除厄运。当地的人相信来卧佛寺的人常常走过这里，可以增加旺运哦。拱门顶部中心有颗汉字福，它有一个祭拜的小技巧，是站在拱门的中间祈福完之后屏住呼吸，穿过这个拱门。佛殿里面供奉的是泰国的星期一的星期佛平定佛，它上面写说有龙埋，龙埋是花， tube 就是线香，跟天是蜡烛，跟铜就是那个金箔，一组是二十泰铢，你可以用 QR code 付款。的话就拜完咯，现在我要带大家去释迦牟尼卧佛像，在里面。推荐大家如果来逛寺庙，穿拖鞋是最方便的了。现在我们要去卧佛里面，然后它外面这里有袋子可以让你装鞋子。哇，这地板超烫的。这边进来的是他的耳朵的地方，你也可以跟他拜拜祈求，你可以跟他祈求消除业力，这个是迷信，个人的迷信，这也是我在泰国的网络上面找到的资料，对，你可以试试看。全部投完之后还剩下这些，这应该是多出来的。然后我有发现啊，每一个都是平均差不多一样的这个数量，但是通常最后一个都会特别多，应该是大家会剩下，然后全部都丢在这里面。这里它有一个牌子，上面是写着泰国这个卧佛寺名称的历史。他说这个卧佛寺啊，是建于泰国阿育泰亚时期的
福哈伦寺，也是泰国曼谷现存历史最悠久、占地面积最大的寺庙，如今已经有300多年的历史了。然后现在我从卧佛寺的入口那个地方出来，然后走过来这一条路上，然后这条路上就有卖很多吃的，在路边这边，然后还有嘟嘟车啊、计程车之类在这里。那我们去看看有什么好吃的吧。我想要先去买饮料，哎，超热的。我又来喝梅子苏打了，因为在这种消暑的时候，梅子苏打最好喝了。超级好喝，酸酸甜甜的梅子苏打，然后它的冰啊是碎冰啊，所以你在咬的时候就是可以喝到一点点冰块在嘴巴里面。然后我来看这边有卖什么，这一家卖帕泰的。天气有点热，不想吃这种热热的，先去前面看一下。然后有卖这个榴莲，什么大榴莲？这个有多少颗呢？哇，里面好像有一个大的，我有两个，大家看到了吧？有两个，我三个哎，哇，三个，哇！老板，拆卡。你哦，俺的王美女，你卡。哦，在牛杂来卡。哦，牛改卡。哦，在开刀不是吗？来卡，开刀术卡。好。点了一盘这个鸡肉炒空心菜，加一个熟的鸡蛋，这个，然后他们旁边有给这个鱼露辣椒，这个。现在我走到这个地方是那个船的码头，叫做踏颠。这边的店我觉得还蛮实惠的，这个价格就差不多是泰国人的价格，而且这边吃的泰国人也蛮多的。这个是龟屌，然后你可以选这种比较炖的，这种比较浓郁的汤头跟清汤头这边。然后还有前面它也是卖饭面的，这边还蛮不错，大家可以就是出码头之后来这边吃，这边也有吃的，然后也有卖水果。然后走过去的话，就是看你要去大皇宫还是去卧佛寺，那边两边都可以去这样。码头这边也有这个泰服的租界，一出来码头就是，还蛮多的哦，这种小摊贩。好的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咯，不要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 By My Thai 生活，然后记得订阅我的 Instagram 跟 Facebook， 然后欢迎在下面跟我留言聊聊天哦。我们下一次影片见，期待带大家去哪里玩，拜拜，再见。